那个川普现在放风声说要去中国访问，其实可能别有用心呐。第一个，他在测试一下习近平的权力稳不稳，有没有出现危机。第二个，到时候谁才是中共的真正新的领导人？他要去看了，他要去谈，好是这样子。那讲到这个习近平权力不稳的问题，确实很多传闻哈，包括第一个，习近平用过的人、提拔的人一个一个消失，从军方到党政层面都很多这种例子。第二个，习近平出来访问的时候，或者接见贵宾的时候，都没有政治局常委的陪同，这个比较罕见。再来，在一些主要媒体上，《人民日报》啦，哈，还有中央电视台一些媒体上的话，习近平的版面也在消失。所以很多人就开始因为这样的观察而怀疑习近平权力有问题。